哇，好久都没看见过朝阳啦！四喜，你开心吗？我们又要去喝头汤了。今天的目标是铁线，这家就是非常非常有名的铁线羊肉汤，它呢就在这个刘秀坟的对面。更夸张的是，这条街看到吗？这条街叫做黄河汤街。哇，还没进店就觉得好香啊，好香啊！你好，2个20块的羊肉加羊杂。上次我去龙门喝汤的时候，说三蛋是洛阳最火的，有很多朋友不服，说铁线也并不比它差。今天来这儿看了一下，铁线的场子确实不比三蛋小啊。大家看看门口这些桌子都是他们家的啊。刚才喵总数了一下，这门口一共有56张桌子，200多个座位。这是一碗20块的羊肉加羊杂，我们上次在三蛋喝的也是羊肉加羊杂，20块。它的这个料呢，感觉也是差不多多的。然后，铁线跟我们之前喝的所有羊肉汤的区别，最大的区别哈，就是它是纯粹的白汤，里面完全没有辣子。它的辣子就是之前的那些辣子都会在锅里有一些。他们家的锅是非常干净的白锅。来吧，哇，你看这连肉带筋的部分，是不是特别看着就很棒？揉筋筋，哇，好香啊，又香又软，然后连着那点筋筋有点肥，哇，天呐，我喝一口汤，他们家这个汤筋是香到哪里去了？哇，不是我夸张，苗总，喝一口这个羊肉汤，你就知道香字怎么写。几乎完全没有任何咸味儿，然后花椒味儿也都不是很重，太香了。然后它有一点跟其他羊肉汤不是那么像的地方啊，我给你看看，就是它那个羊肉煮的更软，然后切的时候就更碎，容易掉渣。你看，就是切碎的时候掉下来的那个小肥油、羊油，然后那些羊油漂浮在这个碗上，你喝的时候喝到一个的时候就特别的香，而且粘嘴。我看它这碗汤特别浓稠的感觉，这种浓白浓白的。然后这个杂碎呢也煮的挺软的，好吃。看看这个羊肠子啊，里面全都是油，肥肥的，超级香。但是它一点腥的味道没有，洗得非常干净。这个碗里杂的部分啊，感觉非常多。这个是羊肚，这个部位我都不知道是什么，但是很香。这像看起来像是羊肉上剔下来的筋。然后这个应该是羊肺，就是有硬的，有软的，有香的，有油的，整个在一起，这个汤非常的香，而且层次感很丰富。它还有一些脆脆的，像是脆骨一样的部位。那个应该是羊肺上的气管子，然后再加上这种煮的软乎乎的肉，就是那种因为煮了很久，所以一切都散开的那种感觉。哎，我们在快要离开洛阳的时候，突然 get 到了喝汤的美好。今天已经是我们起来喝头汤的第4天了。那我们今天迎着朝阳，喝着头汤，等一会儿喝完汤以后去逛逛刘秀坟。刘秀是我和喵总都非常喜欢的一个皇帝。如果把刘秀放在小说里，他是一个接近完美的男主角，因为他过于完美，所以拍他的影视剧都很少，因为没什么幺蛾子。啊，我们刚才睡了一个回笼觉，看看这里的人，太夸张了。门口这200多个位置，可能坐了100多人呢。其实今天咱们来这儿玩这一趟呢，我们只是纯粹的想来吃吃狗粮而已。对，没错，你没听错，就是吃狗粮。光武帝啊，他在中国古代所有的皇帝中啊，我觉得他是最像位面之子的一个天选之人，位面之子。为什么这样说呢？因为首先他自己长得帅，有史书记载，他是美须髯，然后高龙准，就是那种可能是异域人的那种长相。具体大家可以参考一下高伟光。然后他运气还特别好，就是他虽然是皇室后裔，但是
因为推恩令嘛，就推到他们家的时候，他爸的官已经非常小了。这样一个小官之子，本来是没有机会去中央读书的，因为王莽的新政，他有机会去中央读书，见识更大的世面，学习更多的东西了。所以其实他是一个有文化的人。然后呢，他还娶了一个特别漂亮的妻子，就是在这里和他合葬的阴丽华。有多漂亮呢？就是他在可能在二十几岁、二十三四岁的时候，见到了十三四岁的阴丽华，然后就对人家念念不忘。还曾经说过，做官当做执金吾，娶妻当娶阴丽华。他呢是有一系列的丰功伟绩，包括以9000人对阵王莽的百万大军这种事情，他是怎么活下来甚至赢了的，大家可以自己去百度一下。我们今天重点是吃狗粮。为什么是吃狗粮啊？阴丽华是他的原配，是他特别想娶的女人，然后一直到29岁终于娶上了。但是娶上阴丽华之后3个月，他就被当时的封使帝刘玄呢派到了那个河北去，意思其实很明确，那个时候他哥刚刚被更始帝毒杀，更始帝也心里容不下他，想让他去河北的路上被他的仇家搞死。他到了河北之后，在各种夹缝中求生，然后再组织自己的力量。那个时候就遇到了他第一位皇后郭圣通的舅舅，他当时为了获取郭圣通舅舅的支持呢，就和郭圣通成婚了，相当于是联姻吧。然后通过联姻得到了当地的一些支持，他爱慕了好多年的新婚妻子阴丽华，当时都以为他死了，都在给他守寡了。他当了皇帝以后又把阴丽华接过去，这也是一个天命女主的剧情吧。结婚3个月，新婚丈夫离我而去，过了3年他突然接我去当皇后。这就是中兴世祖光武皇帝之灵。以前没修的时候估计就什么都没有，就是这个小山包，然后上面是古柏树。哎，怎么要看到阴丽华的墓呢？那么宠爱的皇后当然要和自己葬在一起啊，这是个合葬墓。刘秀的谥号是光武，然后阴丽华的谥号是光烈，而且阴丽华是中国有历史以来第一位有谥号的皇后。你发现没有，他们的谥号配到一起还是一对情侣呢，就和现在大家用情侣头像是一样的嘛。然后刘秀当时很想封他的原配为皇后，但是因为形势不允许，然后阴丽华也没有同意，就是坚持不受。后来他就封了郭圣通做皇后，立了郭圣通的嫡长子为太子。但是啊，我觉得这个人呢、都是偏心的，就是他立太子都立了10多年吧，就没有让太子去救东宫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没有给太子设立东宫的建制，就是什么太傅啊，这些东西都没有，就没给自己 太子班底。这个是什么意思？其实一看就知道了嘛，就是不想把他当继承人来培养。然后我觉得还有一个事儿，说明他真的挺喜欢他的这个原配阴丽华的。他是建武3年的时候把阴丽华接到身边的，建武4年他们就有了第一个孩子。当时呢，他还没有完全的平定天下，还在打仗。他居然把这个怀着孕的老婆带在军中，并且拖慢了行军速度，以平时1/2的行军速度慢慢的走，在军中生下了他和阴丽华的第一个儿子，就是后来的汉明帝。汉明帝。说到汉明帝，大家想到什么了吗？对，就是我们昨天去逛那个白马寺，汉明帝入梦梦到金人，然后去迎了佛经过来，修了中国的第一个佛寺白马寺。在他坐稳皇位的10多年以后，他终于废掉了郭圣通，然后立了阴丽华为后。虽然说这个事情我觉得对郭圣通来说是怎么说呢，是一个悲剧吧，但是我觉得作为刘秀来说，可能他的初衷并没有想要做多大的官，然后也并没有想要那么大的野望，就是他一开始的想法就是老婆孩子热炕头嘛，做官当做执金吾，娶妻当娶阴丽华。他对废皇后郭圣通还是比较好的，把郭氏废了以后呢，还给他了一个好像是中山王太后这样的一个头衔，然后让他跟自己的儿子住在一起。我觉得更像是商业联姻，然后合作宗旨，然后这样子一个待遇。其实我觉得算是一个挺有情有义的皇帝了，再结合到他的这个28岁起兵30岁称帝这种传奇的人生来说，就是在这一点上我和那个南怀瑾先生的想法比较接近，就觉得他是在齐家治国方面都是比较完美的一个千古之帝。关于
刘秀、阴丽华和郭圣通三个人之间的爱恨情仇啊，大家都有自己的看法。从他的儿子汉明帝的一些言行举止来看，我觉得他和阴丽华是相当恩爱的。汉明帝已经当了17年皇帝了，就是刘秀已经死掉17年了。有一天做梦，梦见回到了儿时，在父母膝下，父母恩爱，然后他很快活，然后笑着笑着就醒了，醒了以后就开始哭。应该是原生家庭是很美满幸福的，就是从这些方面来看啊，他跟阴丽华可能真的是特别相爱的一对皇帝皇后了。刘秀坟就逛到这里吧，我们准备出门去再打两碗铁蟹羊肉汤带上，出发去往二里头博物馆。那咱们明天见，拜拜。